修心养性，那么你们的心正了吗？要知道，理不清则不得其正，心有所挂碍则不得其正。老师看到现在很多修道人只注重外功，到处去度人，到处去讲道理，讲得天花乱坠，结果却引来很多人的毁谤，很多人不相信。这是为什么呢？因为你欠缺道德两字，因为你在日常中贪嗔痴三毒不能够消灭，因为你贪功德，